个妈妈的一个踏板车，然后被停在路边被风吹倒了，嘿嘿，没停稳，倒一下就把这个外壳给刮花了，让这个车衣也坏了。对，现在给大家拆这个外壳，给它换一下。像这2颗外壳的话，1000多块就没了，还不含工时费啊，工时费加上接近2000块了这个。所以说不坑穷人呐，知道吧？这些车就是，要么这个外壳质量擦一下就坏了。要换这一块跟这一块，还有这一块有一点硬的，也要给它换一下。换这3块还是比较麻烦，这一块的话还要拆这些位置才能换得了。它这有一点小硬，这个大哥有强迫症，这一点也得换。这用其实不影响的，但是他觉得心里不舒服嘛，所以说就换它，来拆。一会儿换好了再给大家看一下的特写啊。很简单的。对，然后这个外壳就更换好了，又是新车了啊。